欢迎收听指北针，我是跟你一起指方向找故事没有人生的故事超人。指北针 Plus 这一集呢，来到了新的单元难聊客厅，难得畅聊来一客，让你听来直说客。今天现场呢，一位慢慢老师，他不快他慢慢，李慢慢老师呢，他有一本著作叫做《玩转写作课导读台湾》。今天我们把作者李慢慢老师邀请到现场，请慢慢老师跟大家打个招呼。Hello， 大家好。Hello， 瑞仁哥你好。好、你看我多紧张。我们第一个呢单元是新的其实我们在录，大家听到的时候，前面我们有 NG 过，指北针350几集很少有 NG 几乎没有我怕我念错，很小心这个。邀请慢慢老师呢来这个上这一集这个单元叫做难聊客厅正好我们都在新竹了，我们隔壁有一个难聊啦但是呢难聊客厅一开始通常的都会先切入个主题就我们要让这一集很难聊平常说Podcast很好聊，对，没有偏不指北针呢这一集呢第一道题目呢要来请教一下这个，等一下我们再来介绍慢慢老师那慢慢老师今天带来的这本书叫做《玩转写作课导读台湾》我就直接问你了，好，哪些人不要看这本书？我觉得是喜欢写作的人。喜欢写作的人？对，不对你这个真的很难聊咯他明明喜欢然后呢他就是写喜欢的人不要读，来来听听慢慢老师怎么说。虽然说这本书是一本写作学习书，就是你可以从这本书当中去学习写作习惯去学习一些技巧方法，可是就是因为如果你很喜欢写作，你通常都是想到什么就写什么，那里面提供的架构你就会觉得它是一个像牢笼一样困住你，没有办法让你自由发展。所以我认为如果你是那种喜欢自由书写喜欢写作的人，那我觉得这本书你就可以先放在旁边就好了。好，那我们这一集录音就到这边结束了没有开玩笑，没有， 我自己很喜欢写作了，但是我觉得这个观点很好，就是你喜欢写作的时候，你需不需要一个重新去定义写作的方式，跟我不能说框架，它是一个导引，因为它就是导读嘛。那导读台湾，其实等一下我们会聊到这个，我觉得蛮有趣的，就是说写作课，但是又跟这个导读还有台湾扯上关系那故事超人来讲一下，就是什么人不适合来这个看这本书好吧，我也分享一下好啊，好啊，要难聊，大家来难聊嘛可以可以，看不懂字的就不要来看对我这个你看这个答案还可以啦对，因为里面有很多字跟图嘛但是呢我要讲到里面的，讲实在话因为这本书呢，我现在如果介绍书我都非常尊重出版社应该很喜欢我了，我都会在后面这个叫做，其实电影叫做演职员表，书后面的这个工作人员 list 我都要念过一遍我们尊重一下大家作者李慈欣，好，要跟大家介绍李慢慢老师的本名就是李慈欣策划呢陈志宏，那他是一位教授等一下这个渊源等一下再让慢慢老师来 跟大家介绍。编辑是王维芬，美术是黄一涵，插画设计我有跟慢慢老师说这本书画的真是不错，谁画的呢？有出现陈亮银虽然我都不认识你们，但是我都很尊重你们，我觉得都你们都超棒的包含品牌总监陈志兴品牌推广黄志杰，发行人苏伟权出版是聚光文创聚光文创它其实是一个南一书局的一个集团底下的一个出版社，也就是说呢他们在教学或者是学习这方面的书出了蛮多的。那慢慢老师我们刚才讲说这本书谁不要看嘛那回过头来这本书谁应该看，或者是谁比较适合看，我们从读者开始说起。我觉得这本书很适合写作的初学者，就是他一开始我们在写作的时候最好入手就是所谓的记叙文，那记叙文最好的方式就是游记。那什么叫游记呢？就是我今天到一个地方去旅游，然后我把当下的感动看到的景色都写出来。所以我觉得这本书很适合就是你刚要去练习写作技巧的人，再来就是写作的教学者，比如说学校老师或是家长。因为我在这本书的后面呢，其实有提供一些题目引导，还有一些你可以作为课堂设计的发想的灵感来源。
再来就是我觉得很适合给爸爸妈妈看，因为当孩子他们阅读完里面的各个景色以后，他们其实就会有点想说，哎，那我想去那个地方看一看，所以可以激起他们的探索欲。这时候爸爸妈妈就可以让他们从课本然后到那个实际的地方去一个进行一个走读的活动。讲老半天就是故事超人不要看，因为刚刚有这个，哎，不对，我也是因为我这个爸爸，所以没敢看哦。本来想说爸爸妈妈、老师跟这个想要学习写作这些孩子们、哦、同学们、哦、那正好我不是，没有啊，我也是爸妈。因为其实慢慢老师这本书、哦、我全部念完，我在上面标很多标签哦，是慢慢老师现场可以注解，而且我不是乱贴，我上面标签是真的有写东西哦，每一个东西我看到什么，然后我想要 echo 什么。那 这本书这里面呢，一开始开宗明义他就告诉大家，就是他其实是用一个可乐老师啦，对，一天喝五罐可乐。对， 我都很好奇这个可乐老师的原型会是谁呢？这个原型是我国小的美术老师。我国小美术老师、哦、真有其人。对对对，她是一个女生，可是她那时候很酷，因为我总觉得做艺术的、啊、都跟别人不太一样。那我那时候的国小美术老师，我超级喜欢他，他就是那一种你就是过个几天就看到他换不同造型的一个人、嗯、在有一天我们在上课的时候进去教室，发现哇塞，他的头发变爆炸头，他是一个女生哦，但是他就烫得像烘焙王那个爆炸头一样，嗯，从此让我印象深刻。所以那时候我就想说，天哪，一定要把他，就是如果有一天我写故事，要把他变成我的主角之一。所以可乐老师的原型，他的造型是由他而来。所以他本人现在知道了吗？他还不知道。我们在空中呼叫这个，可以叫他本名吗？他叫维亚老师。维亚，对。维亚老师，如果你有听我们植培真节目，赶快来跟李曼曼老师你的学生、哦、这个相认一下、哦、你的本尊你的造型出现在书里面。因为我觉得一开始出场这人物和可乐老师，他就让人家眼睛为之一亮。因为本来我们一般这种所谓的教学啊，或者这种课程这种书，我感觉就是好像出现一个老师就是很正派的，不是，他出现这个造型其实还蛮能够演电影的。对，就很有趣。而且他叫何可乐，就是喝可乐的谐音哦。对， 你举例，你他如果没记错，那个学校在南投。对，没错嘛。对，我直接联想到谁你知道吗？谁？郑中老师。老师你会不会回来那个王郑中老师？ 我想说你是不是在讲这个爽文国中？就好像也不是，这不是郑中老师的那个型啊。那郑中老师我讲个笑话好了，就是你知道电影里面就是哎，谁演他？哎，你还记得吗？老师，你会不会回来这部电影？哦，反正就是我后来有见到就是郑中老师本人，对，他自己有自我调侃了、啊，他跟电影《老师你会不会回来》里面的那个哎，帮我查一下旁边有小助理，我那个忘记人家名字，很不好意思。我们来慎重，老师你会不会回来那个男主角呢？这个本人呢稍微有一点落差。对，好，这是题外话。因为我突然想到南投，我以为就是有，因为那个郑中老师就是孟恩啊，孟的恩赐坊。哦，对对对，对，他的创办人，他的很多，因为他有很多教学上面的故事，他怎么样运用这个、嗯、叫做一些小技巧啊，让大家喜欢。那其实教学，因为哦，对，忘记介绍曼曼老师，他也是从一个实验教育过来的老师、嗯、对，我先岔开来啊。这个慢慢写这本书背景是因为他有在做教学以及教学的研究，对，而且你先前是在实验教育机构嘛、嗯哦、很多人其实不懂实验教育机构。 对， 那对刚那一部电影，对，那个 我都很喜欢介绍那个工作人员、哦、老师你会不会回来这一部的导演是陈大埔。可能很多人没有听过陈大埔是谁，但最近大家应该有在追 Netflix 的一出很红的剧，叫做《人生清理》清理员。哦，对对对，我知道，我有看到。对，就是这个就是他，是《人生清理员》吗？人生，对，这部剧就整理，也算整理遗物，就是人过世，然后你知道，就是有时候是什么凶案或者是什么，对对对，然后现场就很乱嘛。嗯、对，那就是导演大埔导演哈。然后呢，对，里面演那个郑中老师就是世元界。哦，对，好，这个谢谢旁边的这个默默小助理帮我们找到这个资料哈。好，刚才讲到实验教育哦，第一个，曼曼老师，你先跟大家解释什么叫实验教育。第二个呢，以前你在实验教育做哪些事情？
OK， 那个实验教育其实简单来讲就是体制外的学校，就是它不是我们一般的考试制度，不是填鸭教学。实验教育主要就是它会有一个他们的教育理念，那家长他就会去一起创立这个团体，然后接下来就会找老师啊，然后或者是如果有一些大学的教授他对于一些理念教育是有一些想法的，他就会创立这样的一个团体。那我那时候在实验教育主要负责的就是语文，因为我们的学校很特别，他会认为国小的专业其实是也可以分科的，就是每个老师都有自己的专业。那一般来说国小都是导师他可以教国文数学，然后就是其他科目就是由同一个老师所教的。可是我们学校很特别，就是比如说你是国文科你就教国语，数学科教数学，英文教是英文，是分科教育的。那接下来我在那所学校主要是负责中年级导师以及教低年级中年级的国语文。那我们的课程设计就是给我们一个主题，那我们透过主题去找相关的阅读书籍，我们有个共读本，然后阅读完书以后我们会延伸出一些故事一些课堂活动，最后把它写成文章。所以我们学校是非常的注重孩子的培养阅读习惯，然后他们的写作能力。这听起来就非常好玩的学习过程。对，欸，我先问一下，像华德福这样子的机构也算是一个实验教育？欸，对，它也是。对，但是它是一个不同体制嘛，就是不同国家过来的。对，而且它主打比较像是那种自然的，就是你在大自然去学习。对，实验教育它就是很重视你有一个理念，一个强大的理念，然后大家一起去执行，朝那个目标前进。所以简单来讲，实验教育如果我一个这么主轴，我就用这个主轴去发展。对，所以可以有不同的实验教育的方式。对，就有点像做实验那样。然后实验教育它很棒的一个地方是它可以随时调整，所以它是充满变化的，就是，滚动式检讨。对，所以一般学校可能他们有一定的 SOP， 但实验教育就是我们今天遇到了一个问题，我们就要想办法去解决它，或是我们可能就要直接调整我们整个课程。嗯，对。那比如说你在过去在做实验教育，像你在国语文，那听起来其实跟这样子好了，就是换个角度想说，跟现在一般的体制内的教育啊，除了感觉比较活泼一点，那然后应用的素材比较不一样，它还有什么最大的差异吗？我觉得它最大的差异在于一般的学校他们把国语文，因为国语文它在教学是用课本，嗯，他们把课本当作考试的教材，嗯，但我们把课本当作是一个学习的工具，它只是一个辅助而已。哦，对，它只是工具之一。因为我们从小一到小六会培养阅读习惯，嗯，那所以我们在培养他们国语文能力写作能力的那些阅读的输入都是从他们日常看的课外书，就是所谓的课外书，嗯，可对我们来说没有所谓的课外书，课本也是我们的教材，这些课外书也是我们的教材，都是工具之一。哎，对，所以把他们拿来运用，然后甚至去讲讲里面的品德也好，去带里面的游戏，然后去讲一下哎，它可以延伸什么样的写作方法，那有没有什么一些体悟都在里面，那我们就可以做用它来活变成各种不同的课堂活动，最后都可以变成他们写作的养分。哎，那我又来难聊一下。嗯，好啊好啊。这种实验教育如果遇到最后还是申请学校或考试这种东西要回到体制内的时候啊，这个遇到这个冲击怎么办？就是说比如说最简单就是啊，你就是什么东西都是教材嘛，可是考试它就固定考那些啊。对，那依照你过去的经验它会怎么去处理这样子的，它算冲突吗？或者是其实这个问题啊问得非常非常好，因为很多家长通常都会在小学五六年级帮他转学，嗯，因为他们会担心国中的衔接问题。前面低年级跟中年级已经很爽了，后面两年你要给我回来，因为你还是要准备国中要考高中。 对， 对，因为实验教育通常不考试，嗯，可是说实话国小到国中这个阶段啊，整个课程的难易度也会直接到另外一个等级去，所以无论你是一般的学校或是实验教育毕业的孩子都要有衔接跟适应期。那我自己的经验就以我们学校毕业的学生来看的话，他们在于适应这方面其实适应的比其他孩子还要好，而且他们会认为考试的那些题目都是自我挑战。这一点我非常认同，因为现在108课纲有所谓的考纲不考本，尤其是国文。对，因为我们家小朋友才刚经历了这个阶段
什么叫考纲不考本呢？就是课纲给你的方向是这个，但是它不会从这个课本里面出。简单来讲，你无法从背完课本之后会找到答案，概念上是这样子吗？所以当它考纲不考本的时候，对实验教育可能相对，因为你已经懂那个逻辑跟原则了，就比较好运用。对，而且我觉得主要是我们是培养他解决问题的能力，所以今天他遇到一个问题，他其实会从不止课本，而是从其他资料去寻找他要的答案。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蛮关键的。而且因为我们在小学阶段，我们没有考试，他们不会有同侪竞争的问题，他们也不会因为要去得到一个好成绩就有学习焦虑。可是我们还是会有一些习题的检测，但是那些习题检测都是告诉他们说，这个是让你去了解自己的学习状况，跟你要去跟别人竞争是不一样的。所以对他们来说，他们到国中去考试的时候就会认为，哎，好有趣哦。但是这个有趣是跟自己比，他可以有点像随时了解自己的学习状况。对，然后他的受挫力也会比较高，因为我们在实验教育，我们会给他们一些任务，他们在解这些任务的过程当中就会去培养受挫力。对，所以我觉得以适应力来讲，其实我觉得实验教育的孩子，我觉得这方面是还不错的。那我问一下，有没有区分成什么样的孩子是比较适合实验教育，就是说评估他入学的时候 有没有一些方法？以我们学校为例，我们学校在因为实验教育你进来都要面试，那所以我们学校他会培养阅读习惯。你的学校是哪个，可以跟我们大家讲一下？去创者，对，实验教育机构。那在那所学校我们会培养孩子的阅读的习惯，那所以如果你是真的完全坐不住的话，那就没有办法。对，但是我们也会收一些特教生，但那些特教生就是如果家长愿意一起合作，比如说有一些药物治疗，那或者是说孩子他其实在慢慢成长过程当中有什么问题，家长也能随时提供协助，那也 OK。 对， OK。 那比较什么样的孩子比较适合呢？我觉得都可以，因为他们就是在塑形的一个阶段，所以我觉得不排斥任何一个孩子。那只是看，因为可是每个孩子都有不同的学习的，就是适合不同学习方法，所以如果万一磨合久了发现还是不适合，那也没关系，就去寻找更适合他的学习方式，就这样子而已。所以这个你现在所处的这个，就是之前服务的这样子的一个单位，它算是一个叫做体制外的实验教育机构吗？对，应该说所有的实验教育都属于体制外的学校，因为它就不是顺着我们原本的一个体制的一个对框架里面走。因为我有听过体制内的实验教育，也不能算实验教育啦，因为它还是体制内的学校。对，像我小朋友之前念的是阳光国小。哦哦，对，哦，了解。他是民国八十几年，然后我还看了他们那个怎么样盖学校，然后那个各种不同的理念，就是他有一些理念，对，但是他其实是正常的小学，但是他的教学方法有自己的一套想法了，这就让我想到。好，那现在听友大家都了解，因为我台湾现在的状态叫做学习，只要你愿意。去找寻这些资讯，其实学习有很多很多的管道，包含自学。对， 也有很多的家长他选择自学。对，当然自己小朋友评估他在不同的，他不一定是，因为我觉得通常比如说天赋异禀，或者是学习上不能说障碍，他可能是因为有时候是障碍是开了另外一扇窗，他有不同的专长在哪里。对，所以学习现在有相当多的管道。那我再把时空再往回拉一点，曼曼老师，你为什么会选择当初会选择往实验教育这条路走？因为我自己本身有中等教师证，就是我是有考过教师检定，然后实习完也有证照，但那个时候我去参加了师大附中的考试，然后我就看着四间教室，然后只录取一个国文老师。我就觉得如果这是我往后的人生，我好像不太想要，因为我们都知道流浪教师很多，那其实录取率又很低。然后再来就是我在实习的过程当中，我也知道大概公立学校它的整个运作是这个样子，所以我很好奇那在其他学校呢，就像所谓的实验教育它是什么样子。因为所谓的自学也是实验教育，团体啊那种实验学校都是实验教育，所以我想看看不同的教育方式。然后那时候在找104的时候就发现刚好这所学校在真人，我就去试试看，然后就
就后来就顺利的进去了。我觉得你人生本身就是一个实验的人生感觉啦，因为我觉得你自己麦麦老师蛮有理念跟想法的，所以投身在这里面。那再回到这本书本身，也因为你的 你可不可以先跟我们谈一下缘起啊？因为我看到里面一开始书里面就很硬，就有四个字叫做曲水流觞，有些人知道有些人不晓得曲水流觞，然后跟里面的一位陈老师呢，他是你是有一些缘起，先把这本书的背景background跟大家分享一下。好啊，因为那时候我在实验教育机构的时候，那我觉得那边的学校对于学生的一个栽培其实是很用心，他们会请不同的老师来教导学生，给他们不同的刺激。那时候的志宏教授，他是台师大资讯所的教授，那他那时候来学校就是用桌游的方式带孩子进行写作练习，所以曲水流觞它是一套语文桌游。那这套语文桌游它很多听众朋友不晓得曲水流觞的典故哦，简单介绍一下。曲水流觞它是一个古代的助兴活动，就是你可以边喝酒啊，然后你就是让那个酒杯嘛顺着水流而下，当酒杯停留在谁的面前，谁就要作诗，它就是一个助兴活动。 我一直在想象这个画面，就是说会不会那酒杯就一直流走不会停没有， 对不起，我们都很因为这本书里面有讲到景特情，我都会放大里面的特写，就想说到底是哪一杯酒杯会放到我的这个流到我面前来。但 anyway 它就是一个有古代人的一种乐趣或者是小游戏啦，是就像有一点我们有时候去外面团体在外面的露营或者是外面玩的时候会玩那个就是那什么真心话大冒险，对对对对，有点类似那种概念对，我必须跳脱时空大家就可以理解对，就那个酒瓶一转呢又要谁啊，真心话大冒险，对，然后但古代他就没有那么有真心话，而且人家比较重视伦理嘛，讲话也比较有礼貌，所以要怎么就吟诗，对，吟诗作对这样子，作对这样子，对，好，所以它是一套桌游。对，那这一套桌游那时候志宏教授在操作的时候就很有兴趣，觉得原来我在写作教学上面我是可以融入游戏的方式。那后来我们在多次议课的过程当中，他也跟我分享他在设计，他跟他的团队在设计这些桌游的时候，也希望能够写一本攻略本，让孩子去进，让老师去进行教学。所以他就跟我分享这件事情，然后这时候我就突然觉得，志宏老师，那既然我们都会写给老师的写作教学书，那有没有写给小孩看的？他就觉得，这个提议好像不错，所以这时候他就问我说，那你要不要试试看？我就想说，这不是一个天大机会吗？所以我就说好。于是呢，我们就经过一些讨论，然后我就开始从曲水流觞这套桌游里面的卡牌内容去进行故事的发想，然后就创作出来了这本书。好，那我们再回到这本书哦，这本书里面结合了几个部分呢？我觉得第一个当然是有写作啊、语文啊，第二个有台湾的地理哦，但是可能要玩过曲水流觞的这个桌游的人可能比较知道说，这个麦麦老师怎么样把书跟这个桌游里面去结合啦。那这本书我先让这个老师来介绍一下它的大纲啦，就是说它的概要，或者是你告诉我们一下就是这个故事的走法大致上里面有一个刚才讲到何可乐老师他这是什么样的故事，我们比较喜欢听故事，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好啊，那其实虽然说这本书是从曲水流觞这一套桌游来的，可是如果你没有玩过桌游也没有关系，它是可以让你在阅读完后你去玩可以再加深你的学习印象，他们是可以独立拆开来看的。那这本书它的灵魂人物就是可乐老师，他底下有四个学生，分别是曼曼啊、阿光啊、木安啊跟小晴，他们四个有不同的人生议题。那他们四个人组成的一个小组，那 这四人小组呢，他们就到台湾的四个知名景点去进行探险。那他们在探险要做什么事情呢？他们要去组那个卡牌，有点像是桌游解谜的概念。组那个卡牌以后呢，然后去破解一个黄色卷轴的秘密，因为可乐老师那个时候就给他们一个黄色卷轴，要他们去破解里面的一个谜题。所以他们就拿着这个卷轴，然后到台湾开始展开一场一连串的冒险。很特别的是，他们四个人到不同的景点，他们可以解锁不同的写作技巧以外，还会有引导人去让他们认识写作技巧，而这个引导人就是
比如说像偷偷透露第一集他们会去猫空，所以引导人就是 一只燕子，所以他们四人小组里面的慢慢就会跟这个燕子一样变成一只鸟、嗯、然后展开一场天空之旅、嗯、所以我们知道 描述景色的时候我们就要去描述它的远景近景，所以那只燕子就会带着慢慢边飞翔然后边介绍说哎，你要怎么去在你的作文里面然后去描述镜头的远近关系、嗯、描述颜色啊形状。对，那这本书除了是奇幻故事的设定去引起孩子的阅读兴趣以外呢，还会有环境保育议题，比如说湿地生态，再来还有历史文化，比如说彰化鹿港他们那边的一个关于天后宫那边的文化，那这边也会在这本书里面。再来就是写作教学者的话，就是他可以运用这本书有后面有延伸一些根据这个样就这本书里面的议题，然后比如说哎。拟人法它可以变成阿光，比如说你们一个主角叫阿光，他就变成一只蚂蚁，就蚂蚁军团里面的队长，然后就用拟人化的方式去做一个有趣的题目引导。嗯，对，好、哦、我慢慢的我现在先用这个故事、哦、让大家听到，就是说哎，这本书其实从头到尾它有一个故事的轴线，然后有一个主角、哦、就是可乐老师、啊、然后这个李曼曼哈，我相信原型就是作者，就是曼曼老师本身呢、啊，有着，因为第一句话就大概就猜到哈，有着俏丽短发，个性开朗热情哦，笑时候笑起来的时候会浮出眼下会浮出小小的梨窝，对，哎，真的有，好，确认，好，以确认眼神哈、哦，刚刚曼曼老师在提的这些整个过程，让我都想到现在比较流行的叫做实境解谜。实境解谜游戏其实就是在这本书里面运用的这个方法，就哪一天其实我们希望说真的有这种实境解谜游戏，全台都可以去让大家去感受到到某个点之后的那个景，然后以及如果能够把这个游戏里面又带到一些学习的这个效果，那应该是效果会更好、哦、好，那我再往里面再深挖一点点，那我就不要挖太多，因为挖太多呢、哦、就会破梗、哦、就剧透了、哦、这本书其实是刚刚有前面有讲啊，就是老师家长跟孩子，我讲坦白的，我觉得第一个重要要去买来看的应该是家长，因为很多的家长啊，他会面临到小朋友的不管是就是有时候你在写作尤其是写作的时候的那个自信心不足，对，你知道我们国文现在就是回到正常的考试的规格，就是要作文满级分，对，有六级分嘛，那你知道作文的写作能力啊，它其实是很多能力的总和，它是包含观察力，包含想象力，包含表达力，包含这个提问力、哦、各种的这个能量集在身上，你才能够写出这样子的一个文章。那可是因为曼曼老师在教育的第一现场、哦、我也想顺便请教曼曼老师，你观察到目前台湾的孩子在写作的时候呢，真实的状况会是什么？他们面临到的是什么样的问题？我觉得最主要就是缺乏体验感。体验感，对，因为其实写作它要来自于你要有感触，心里有感、嗯、你才能把这样的想法去抒发出来、嗯、所以我在写这本书的时候有一个很大的希望，就是希望孩子看完以后或是家长看完以后，他觉得哎，除了阅读完，我们是不是能够实际到当地去走读，就是可以到当地有一个实际的接触，有个实际体验以后，其实你就会对于写作的产出是非常非常大的帮助。所以我就认为说，虽然说我们在国语文教学里面会教孩子写作技巧，会教他们背解释啊，子音字形要怎么写，可是最主要就是如果他心里没有这样的感触，他其实是没办法写出任何的东西。所以我觉得现在小孩除了补习以外，最重要就是他有没有好好的体验生活的每个微小的细节。所以我觉得这本书在书写的时候，他就是会去引导，透过主角去引导孩子，去引导读者说，哎，你看我们可以看波斯菊，我们可以去吃面茶，然后就是吃一些美食，看一些景色，我们要如何捕捉这些美好的瞬间，然后变成自己的，那我觉得这是蛮重要的事情。曼曼老师一开始就马上就点到目前我观察到，因为我们自己有小孩，那我也带很多
不要讲小学生，然后这个大学生我都在带，我就观察到台湾其实现在的状况就是，其实不是不能够写作，而是我没有那个生活经验。对，我跟你讲，没有生活经验，你教他再多技巧他也写不出来。对，因为一般来说台湾的小孩很容易就是上课完下课去安亲班报到，那其实安亲班说实话是安父母的心，就是哎，小孩作业完成了就这样子。可是你想想看，他的一整天的时间就是上课然后去安亲班，然后六日如果也没有时间带他出门，那他其实没有任何的生活经验。那即使我今天叫他写假日时光，我最难忘的旅游景点，这些很容易去书写的题材，可是他没有这些感触，他要怎么去写？他没有出去旅游啊，那他就没有办法去写了。对，所以我觉得为什么用导读台湾这个题目来当做就是开始、这也是曼曼老师人生第一本 对很重要的作品啊。我觉得这个切入点是很好，就是说像我们平常拍片的时候，拍片的前置是要写脚本，脚本的前置是要有故事，要有故事的前置并不是开始写故事，而是怎么样让你自己的这个就是观察到的东西会变成故事的素材。所以我常常跟大家分享，就是说其实故事是从很多很多的细节累积出来的，可是这个细节是必须自己去观察出来的。所以曼曼老师就透过从最北的他举例，从猫空开始一路他这个其实这本书也可以列入那个社会科，有没有？对对对，就是因为这个跟社会科学里面的，像我之前做了一套好好玩卡，也是跟在地结合啊。那后来都是社会科老师这个想要买去当教材哦。对，就是说这里面其实是有这样的异曲同工之妙了。然后我觉得这本书有一个主轴，就是它有很简单的概念，就是看到风景，看到的东西如何变成文字。对。所以关键是什么？关键是你要先看到风景。对，所以先带大家去看到风景。然后第二件事情是曼曼老师就会用一些写作的技巧，他整理出来很棒的写作技巧来跟大家分享怎么样下笔。当然他的写作的技巧不是像老师一样就教你，他里面是有故事性的。对，那关于这个技巧的陈述，在这本书里面他有哪一些就是有哪一些特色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我觉得它的特色就是它不是只告诉你什么叫拟人法，什么叫就是譬喻法，就是这个都是很你讲了我就频频点头，我小时候就是这样学的。对，就是哎，老师告诉你说哎，这里用拟人法画起来写拟人法，这里譬喻法画起来叫譬喻法。它比较像是在它边就是有一个引导者，他去带领着里面的角色，然后到一个故事情境，到故事情境以后，因为他为了破关就开始去讲，哎，那这个地方我们可以怎么写，那这个整个过程当中他也不会直接告诉你这叫拟人法，而是他会先拿到一个锦囊，里面有个提示卡，然后他透过提示卡一步一步去揭露说，哦，原来这个是一个写作方法。对，他是有点像用故事性的方式告诉你这样的写作方法。那这样的写作方法你是从故事里面去阅读体会的，不是直接告诉你这个叫拟人法。对，所以我觉得不太一样。那里面我就比较特别，是因为它是用故事情境，所以它的感受会比较强，就是它整个故事就是一个例子。对，所以它是有实际的举例。对，就是其实以这本书来讲，它分成了一二三四五六六章。那其实在我看来，比如说我从故事学的角度啊，那个曼曼老师也确实从铺陈、冲突、解决三个角度来做 整个文章整篇书的这个整本书的一个 串接啦。比如说前面是从可乐老师出场，然后角色出场，就是我们讲的铺陈，而且因为他也把这个可乐老师的个性啊，还有主角的个性都描述进去，这个就是我们故事里面讲的铺陈。冲突就是这所有任务，对，因为他们就是要把那个卡牌，对对，那个卷轴的任务完成嘛。是，对。那如果小朋友在看，因为故事性带给小朋友很重要，就是小朋友通常就会先注意到，就是他们很好奇这个任务怎么完成。对对嘛，所以就是老师就很有技巧的让，如果是小朋友看的时候，就是看哎，因为要完成任务，所以去看运用什么样的技巧。 对但是大人看的时候就会看到什么，就是写作的时候，哎，不要讲小朋友，像很多大人其实是没有经过这样子的一个写作训练的。那里面有三个字很重要啦，叫做景、特、情嘛。对，哦，
那这三个字在不破梗的状况底下，老师跟我们简单解释一下，就是说，哎，这个写作关于这三大手法，你的陈述或者你的看法会是什么？景特请其实它就是一个写景结构很重要的元素。那我自己通常在跟学生解释写作这件事情会这样比喻，写作的过程就像在整理一个凌乱的桌面，我们桌面上会有很多没有分类的物品，文具、玩偶或是一些小东西，那这些就是生活的一些写作素材或灵感。那现在我们要把它整理干净，要把它分类清楚，我们就可以用收纳盒，因为可以比较快速去分类，这时候写景架构就是收纳盒的概念，它可以让你快速让你的目前所看到的景色写出来，然后可读性高，因为我相信每一个创作者都是希望被看见，所以写景架构的景特请它可以帮助你的文章可以套一个类似模板的概念放入收纳盒，然后增加它的可读性，那所谓的景特请就是我今天看到了景色，接下来我要找出它的特写镜头，就像是我拿一个相机镜头去拍摄我这个景色当中喜欢的某两三个部分，拍摄完以后我开始去描述它的细节，再带入一些写作技巧，最后我在这整个情景里面景色里面去寄托我的情感，就是所谓的以景录情，对，就是景色景特请它的整个写景架构的一个说明。 这个三个字虽然简单很三个字，可是它确实是真的完全的把这个描述故事或者是说在写作上面他把他一个精髓直接就三个字很简单点出来，当然这三个字老师也写成一本书了，因为他是必须很完整的被描述到。那就我的角度来看，我也呼应一下老师，就是说景特请其实在我们拍片里面其实也经常用，就是说我们如何描述或陈述那个现场，然后特写其实是里面很多的细节，对，然后情感的融入，所以我看这本书的时候我会很有共鸣，就我的工作经常也都是这样子在处理。那最后老师可不可以再跟我们介绍一下，你这个东西因为要这本书其实又适合老师嘛，所以老师会把它拿来当做教学的工具之一，那你里面有哪一些巧思让老师可以在这本书里面工作上的时候呢可以好好的发挥一下？首先呢，我觉得这本书蛮适合作为共读本使用，因为它里面除了写作技巧以外，还有带入一些环境议题啊、文化特色啊，最主要的是每个主角他们的性格很鲜明，而且里面我有安排一个比较害羞的女生，就是里面有一个绑着辫子，她叫吴小晴，她是一个很害羞的女生，可是她在整个故事的过程当中她开始自我成长，所以里面他们其实有不同的一些自己的议题都在里面，那我希望孩子可以阅读的时候她可以包含很多的议题，所以老师可以去跟他们讨论不同角色他们在面对不同的关卡的时候他们的应对方式是什么，他们怎么 去处理问题的。那再来就是我里面除了故事以外还有写作技巧以外呢，还有一个地方叫实战小教室，那这个实战小教室呢它会有一些有趣的题目引导，比如说刚才提到的拟人法的练习、小勇士的探险之旅、我是一只小蚂蚁，那我就会引述比如说哎，里面主角有个人叫阿光，他们家常常出现蚂蚁军团，那他决定发挥实验精神，然后放置可爱的可口的零食在蚂蚁必经的路上，那这时候呢阿光就跟着他们一起移动，没想到眼前的蚂蚁突然越变越大越变越大，他竟然也变成一只蚂蚁，那我就会开始下面有引导咯，你有仔细观察过蚂蚁吗？他们都是单独出现还是成群结队？请你把自己当作蚂蚁，用文字描绘你在蚂蚁世界的生活。那在这个部分老师就可以当作一个有趣的题目去做运用，那或者是里面也有一些像寻宝活动，因为我们都知道写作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就是感官摹写，你必须既有你的感官去感受生活，然后把你所感受到的东西去抒发出来，所以像里面就有一个九宫格的活动，你可以去就是老师可以计时，然后去找出哎有没有软软的东西、硬硬的东西啊，或是摸起来粗粗的东西，所以它里面就是有题目引导以外呢，那你还有可以设计一些关于你课堂活动的一些引起动机，那我觉得都还蛮适合的。所以简单来讲这本书 我自己觉得这个唱作俱佳，原因很简单，第一个我觉得画风真的是还蛮不错，这个
这个的画风我觉得应该是至少我认为小朋友是会很喜欢的画风，这第一个。当然还有曼曼老师他设计的这个整个故事轴线，然后再加上里面的一些导引，他又导引到台湾很多的，就是 你生活周遭你不用出国啊，这边没有写到台湾以外的其他的风景，但我猜他下一本搞不好会有可能，就是说这里面有一些景点是可以爸爸妈妈带小朋友去，爸爸比如猫空啊，这个鹿港天后宫啊，哎，对，这个其实都是就是真的我们就随时都可以走得到的地方。然后呢也实践了就是刚才曼曼老师讲的，就是你要能够写作你一定要有生活的体验。对，那生活的体验我们不要讲的太复杂了，比如说那我们要不要来像那个黑厨师白厨师啊，黑白大厨然后来做料理，就没有那么复杂，我们就出去玩。对，那出去玩的过程当中可不可以收集到一些素材，然后回过头来再把这些素材透过曼曼老师这样的一个解说把它变成小朋友的文章。其实说到生活经验的累积啊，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因为我们很常在餐厅看到有些爸妈是就是会拿个平板给孩子嘛，其实他们都是食之无味，就是边吃着那个嘴巴里的东西也不知道吃了什么。对啊，最简单的练习方法就是可以从现在开始，比如说你在吃一碗面，你开始感受那个面的口感，滑滑的 QQ 的，或是汤很浓郁很清爽，还有它的温度，就从这些很简单的细节去感受，因为感受这件事情是需要练习的。那我们也会，我们的感官会随着我们的练习越来越敏锐，那当你有这样的能力以后，其实你比较好去抓那些生活的细节。对，那这个是提供给大家一个参考。我是正好翻到111页面茶的照片哎，对，你就可以体会到那个面茶的口感，你要能够去描述那个面茶。对，那时候还特地再跑去鹿港，因为我们家云岭嘛，就在离鹿港也是就是还算蛮近的。那我就跟我爸，其实我觉得这本书写的时候我还蛮感谢的，因为那时候我就带着我爸，因为我爸现在很少出远门，他就跟着我一起去鹿港，就整个探索我要去探索的地方，然后我们就是去吃面茶。 你爸负责吃面茶，你负责拍照就是对，去拍个照就培养 父女的感情。所以某方面来讲，就是写这本书的过程当中也跟我家人培养了不少好关系。对，因为要收集完整的素材。我再回应一下刚刚，其实写作我觉得它的一个基础是素材。那素材其实刚刚曼曼老师讲的就是像桌面有很多文具工具，你要整理干净你才知道什么用， 对不对？这是一个很棒的比喻。另外一个宋怡慧老师也做过一个比喻，我觉得也很棒哦，也是分享给大家。你要写作就像是你的厨房，你的冰箱随时要有材料。那你平常呢，比如说你那个像我们家就是葱啊姜啊蒜，我们其实都会先准备好。对，因为你当你要做材料，当你要做一道菜的时候，我要讲菜，因为最近那个黑白大厨很红嘛，黑汤匙白汤匙，然后大家都一直讨论嘛。那我用这个素材的方式来跟大家分享，就是说你要有这些材料，这些材料不是你要煮的时候再去准备啊。我们不像黑白大厨里面的大手笔啊，都把那个便利商店跟那个市场都搬到摄影棚里面，不是。我们平常就要做好准备，就像曼曼老师讲的，你平常你的比如说你要画画，你的笔啊橡皮擦你要先准备好。对，然后你什么时候要用什么，然后像以怡慧老师的举例，就是说那我现在我要写什么的时候，我冰箱打开，对，就有什么就可以做菜。但关键是什么？关键是你冰箱有东西，对，你桌面要有原子笔，要橡皮擦，那个其实那件事情是你要生活中你就要去准备的。对，所以我其实在教孩子去写作的时候，我都会也会同步鼓励家长帮孩子多拍点照片。除了多拍照片，如果万一生活中你看到什么有趣的句子写下来，有一个比如说家具本也好，而那个家具本不是说一定要什么名人家具，不是，是你突然有所感你可以记录下来。所以就像是冰箱有食材的概念，我要先有东西累积，等到我需要做的时候我再把它拿出来。对对对，所以其实这样的话，其实如果说家长你在听这一集，你正好有学龄的小朋友，甚至不要讲学龄啊，你自己本身你想要，因为现在比如说脸书创作写作，甚至于你想要成为作家，各位，你的素材的准备这是其中一件事情。技巧的练习就是比如说书里面提到的景特情这些描述的方法，我认为其实我现在看很多小朋友在看的书，在看讲小学的书，我都认为那个大人应该看，
因为我们以前没有过这种书，所以没有这种训练。那你自己看，一方面自己看，如果你家里有小朋友，你看完之后，这本书我其实比较建议是大人你自己先看完了，你不要买给小朋友看，然后你都不想导读台湾，你以为它是社会科学的书，没有，人家在讲写作啊，你以为它只有写作吗？没有，它里面又带你去天后宫吃面茶，所以你要先知道之后，你才有跟小朋友有共同的话题，对，这很重要。对，就像曼曼老师刚才讲的，你要如何避免餐桌上 always 用平板跟手机当做你的筷子跟饭匙，让小朋友在那边使用的时候，你就要学习里面的方法，就是怎么样去学习感官或者是触觉的描述，从那时候开始可以，就是也当作是亲子之间的一个小互动吧，从小去累积你的亲情存折，这样 青春期才会扣太快。对对，这一点非常非常认同。有时候 我相信很多家长现在都很后悔，如果你小时候 我们家小朋友一直到高中我才给他正式的手机，因为他通勤的时候可能必须要联络，在那之前是没有的，但他从来也不会抱怨。对，那原因不是因为他我们禁止他，是他自己也觉得没有很必要。那因为他有吉他跟书，书是我们希望建立一个习惯啊，阅读习惯，那我们就尝试的一起互动，然后就是，但是他小时候如果小朋友不太肯看书，我教大家一个小秘诀，因为要有那个叫做棒子跟胡萝卜嘛，那我们尽量不要用棒子，我们就用胡萝卜嘛，就比如说你能够读个二十页，就原子习惯，你读个二十页，然后我们能够讨论一下，那你就可以获得一个小小的奖励。哦，对，那你知道小朋友读个二十页不是，我给小朋友读的书不是这种童书，他很早就 看那个内在原理。哦，对，就是看这种书，但一开始他可能也会抗议说，爸爸你给我看大人的书，但因为其实所有的书的书写方法他没有分成大人跟小，只要他看得懂字，基本上书的传递的讯息通常不是太难了、啊。除非你叫他看金刚经跟圣经，这当然是很难、啊、但是所有书大部分都还蛮白话的，但我觉得就培养他原子习惯，像曼曼老师这本书如果给小孩念的话，你有没有建议的读法或者是节奏要怎么样，你自己有没有设想过？我自己建议的读法，因为我自己本身是阅读不喜欢被打断的，所以我会一次把它读完。哇、哦、对、哦、对，而且我觉得这本书可读性就是它很好读，因为它的字都很大、啊、然后又很大，就是整个就是它其实出版的时候我还吓到，想说哎，这个尺寸怎么那么像教科书。嗯，对，就是也其实主要是方便孩子就是在阅读的时候眼睛不会那么酸辣。那如果真的要说比较好读的节奏，我觉得真的就是跟爸妈一起共读。我自己有家长他跟我说他就是买两本，一本自己读一本儿子读。嗯，那他们就是会有固定的阅读时间，比如说就真的每天就十分钟就好，其实你可以读完一章。嗯，那我自己在上家教的时候，我跟孩子也是这样，一个小时家教时间前十分钟是阅读，所以当我们一起阅读完以后，他会用三分钟的时间跟我分享他刚才读的那个章节有什么内容，或是跟我讨论、老师什么叫抱马仔，因为里面有讲到一些他可能觉得比较难的词语，我们就可以去进行讨论。嗯，所以我会建议一，家长跟孩子可以一起读，那每天就十分钟就好，你可以读完一个章节然后进行讨论。二，如果孩子是可以自己阅读的，那我觉得你就让他享受整个阅读过程。但我觉得就像瑞仁哥刚才说的，家长如果读完其实可以跟孩子聊聊里面提到写作技巧也好，或者是说哎，既然你看完了，我们要不要去那个地方试试看。对，我觉得就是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引起孩子阅读完以后，我们用走读方式当做他的红萝卜。对，嗯，比如说台南的鬼屋吗？民雄鬼屋。民雄，民雄的鬼屋。 对， 对，对、哦、所以其实孩子们可能一开始他可能没去过这些地方。对、哦、或者是说比如说你有提到这个湿地嘛。对对，湿地真的有时候、大人跟小朋友一起出去走走啊，去民雄鬼、欸、我真的没有去过民雄鬼屋。我真的写这本书啊。你有去吗？就真的去了，而且旁边还有个那个民雄鬼屋咖啡馆，我觉得很有趣，就开在它旁边、哦、可怕吗？其实还好，而且我发现游客蛮多的、欸、对，就是没有想象中的阴森，其实我觉得蛮漂亮，它就是一个真的是红砖房。嗯，然后因为阳，因为嘉义还蛮热的，所以那个阳光整个透进去，我觉得不会到那么阴森，但是我这里面的场景啊、我它是那种有点下过雨以后，所以就整个就是
较恐怖这样子。嗯，对。好，这本书其实相当的精彩了。那我 讲坦白，我们大人看其实没有那么的困难，因为 它的词语词汇很快。但是我觉得适合如果家里有小孩的话，真的很适合共读。而且我个人建议的节奏，就是因为它正好一个章节是一个经典，对，所以它也很好断，对对，就不会有那种追剧，有没有？对，我们不用像曼曼老师一本一下看完，因为一下看完就没有乐趣，就是要培养那个乐趣。对 对啊，所以我觉得一个章节一章节看，顺便也可以把台湾一些其实这边景点大概应该是五个吧，四个景点嘛。 对啊，我相信曼曼老师应该会陆续跟爸爸一直出游，然后应该会收集很多景点，未来应该很多地方可以写。对呀、啊，也希望这样子，就我觉得还蛮重要的、也是因为我其实也是为了去探访那些地方，然后才能鼓励我爸出门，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方式。这个倒过来是你们家亲子，对，你们家的亲子关系的更进一步，对，一个你在改善别人的亲子关系，你们家也改善。哎、欸，真的不能说改善了，搞不好你们家原本很好，应该是更进一步。对，更进一步。对、哦、好，那最后曼曼老师有没有什么要补充的，或者是有什么要建议大家的关于这本书？这本书因为它里面讲到景特情嘛，那我想说也可以教大家一个简单的方法，大家就可以快速写出一篇写景文章。我们刚才节目前就说要举例、哦、对对对，最后没关系，我们来举例一下好了。好，就是可以准备一张 A4 的纸、上面就是画九宫格，九宫格以后中间呢写出你想要那个景色的名字，比如说像我七八九月去纽西兰，我就写纽西兰，一个很大的一个标题嘛。好，接下来我就可以写纽西兰的其中一个景色，比如说纽西兰的一个米佛峡湾，就是一个峡湾，然后它会有瀑布。那写完这个景色以后呢，我不是旁边有八个格子吗？因为我画九宫格。那八个格子呢，分别填上景色描述、景色描述、特写镜头、特写镜头、情感抒发、情感抒发。对，一二三景特情，对，就是景特情，把六个写上，那剩下两个你可以自由发挥。对，自由发挥的意思就是说你可以写出游原因、印象深刻的景点。对，然后就把那八个格子填满以后，其实就是它是在帮助你聚焦。那为什么要用九宫格？因为你会发现你在填的时候你会有很多东西想要写进去，但是你只能写关键字。写完关键字以后，比如说你在特写镜头，你可以写一个好吃的东西，比如说你写个薯条好了，假设你写薯条，接下来你可以做的一件事情是你可以拿出一张便条纸贴在那个格子旁边，比如说就开始想咯，金黄色的薯条像炸过的铅笔一样，就是你可以开始做其他的一个延伸。这就是第一点，你要先画出九宫格，把景色、特写、情感各放成两个，总共六格，剩下两个就是你去的景点，然后出游原因，就是比较像自由发挥的部分。再来就是针对你的那个关键字的格子开始贴便条纸去进行有点像心智图延伸，然后你的这篇写景文章在写的时候，你就可以参考这整个架构，然后旁边的便条纸就可以提示你，哎，你这里有特地去提到要金黄色的，就是哎，原来那时候你吃的薯条是金黄色的，然后它像什么一样，那当做一个提示。这大概是一个整个我自己带的话也会用这样的一个步骤去带孩子去进行写作。好，那最后结束之前呢，我要继续难聊一下。好，没问题。多难聊呢、不要打我哈。如果请这个李曼曼老师发挥一下，你现在在 Podcast 指北针的录音间，刚刚我们已经做了也快一个小时的录音的工作，录音不间断哈。对，景特情、九宫格，你要怎么发挥一下？我吗？对，来想一下。哎，还是我们两个一起来，我一格，你一格，这就厉害了，没有就丢过去，一起难聊这样子，真的很难聊。好，来，我们两个景色描述嘛。那我先来。好，你先来，你先讲了，那我就不能讲了。好，那就是有一二三四五六六角的像蜂窝的格子，它就是一个装饰品，贴在墙壁上面。好，这是描述了这个录音间。对，我跟大家解释一下，那吸音棉、啊、理工男就要很现实一下，告诉他那个是有物理学的作用的。好，那 我来描述景。好，有两只麦克风，黑色的，而且呢桌上还有一台那个讯号会跑来跑去，还有五颜六色，我到现在还没有按的那个特效键的那个我们叫做录音界面，有一个控台在这边。
OK， 这是景。对，好，再像特写，嗯，特写镜头。那通常特写镜头，镜头会跟景有关，嗯，所以呢，像我就会说，这些吸音棉是吗？嗯，学到学到，吸音棉呢，它上面有一张特别的图画。那那个图画呢，它是一个小小的画框，好像是一个人，然后他很孤独的样子，是吗？因为有点看不清楚。这个、慢慢老师马上就讲到重点，那是紫北真节目 Plus 的时候的新的视觉。哦，真的。对，那张图它其实是一个原本是 AI 画，后来有一位呢啤酒王子 Daniel， 他看到我的图之后，他自己做了一个和谐粉彩，所以那个其实是 人工。除了人工智慧还有工人智慧上面复合，那我后来就把它做成紫北真即将新上架，就是这一集上架的时候已经是全新视野，全新视觉的一个主视觉、啊、对。那右上呢是这个江继云老师手绘的这个紫北真的第一代的录音间、哦、所以你看来慢慢老师果然有观察到 特写啊，就是细节、啊、对，有观察到哦。你还没有观察到你后面还有一幅，那个是意大利的艺术家叫 Stefano， 当时我在做一个一起造空间的时候画了一个 A Space， 一个有梦想，你看那个梦想坐在椅子上，对、哦、好，这个就是我们对一个录音间的描述，所以各位听起来很不像录音间，对，很像艺术空间、哦、对。 我会受到那个就是直接目光在那里，是因为那个吸音棉、啊、很吸睛，就是它直接贴在那个墙面上面，然后就是有点像环绕着那个画的感觉，就是拱着那个画，所以会让我印象还蛮深刻的。嗯，对。好，那我来描述一下特写的时候呢，这时候呢，我刚刚讲的这个景里面是不是有麦克风跟控台嘛？对。那特别的地方呢，就是我们现场有两轨的声音呢，不断的在跳动，因为这两轨就是我跟李曼曼老师的两轨的麦克风的声音输入的讯号，而且它会不断的跳动。因为我们讲了56分钟还没听过，好，这是特写。最后是情感抒发。嗯，那我先来。好，虽然呢，这一间录音间它是灰黑色调，可是我刚才说的吸音棉呢、啊，它是有一点奶茶色的。嗯，对，吸音棉，那所以就添加它的温馨感，让我觉得比较有安全感，可以在这里去分享我的书籍。我天哪，原来我当初随便乱搭了原来是有这个效果，弄懂了，好，非常棒、哦、就是哎，原来曼曼老师在这边录音是会紧张吗？非常紧张。天哪，原来如此、哦、好，这个其实你看就很特别、哦、从曼曼老师，等一下就让你稍微串一下、哦、景特勤如果串一小段文章它会变成什么、哦、好，那我先讲一下，就是我就持续刚刚的、哦、景特写嘛，那我看到这个控台上面的声音呢持续的一个小时不断的上上下下上上下下，这个讯号代表刚刚呢这个将近一个小时我们录了很多精彩而且有深度，我自己认为啦、哦、很有深度含金量非常高的内容，对，要介绍给大家。那但是因为内容大家很抽象，所以要告诉大家，因为那个讯号一直动，就代表我们的内容不断的输入，是，对。好，我们这样感觉好像古人吟诗作对，只是现代版。好，那现在换你了，你刚刚讲的那些情特写、啊、串起来变成一小段文章，它会是什么？好，当我进来这个录音间的时候，首先映入眼帘的是灰黑色调的整个录音室，但是呢它的左手边的墙面贴着几个吸音棉，那它是奶茶色调的，然后此时它正拱着两幅画，那这两幅画呢是和谐粉彩所绘制出来的，会增添它的温馨感。那原本让我觉得紧张不安的情绪也因为这样子的话，这样子色调吸引眼感到安心不少，让我能够继续跟大家分享我的新书或是我的一些想法。哇，太棒了，这让我觉得紫北真与有容焉、啊、能够被这样形容。谢谢。感觉温度非常的高。对，好，那我接下来就要形容一下，就是我们理工男会讲我们自己就比较冰冷一点。我们走进这间录音间呢，映入眼帘的是两只黑色的麦克风，看起来非常有质感。同时，麦克风呢旁边还有一台呢，大家可能看不太懂，有一个很多的滑轨键的机器。据故事超人说，它是叫做录音界面。那这个录音界面呢，看起来就是把两个麦克风的录的声音呢，都串接到这里面去，再把它送到电脑里面做成记录。从一个小时前呢，这个曼曼老师跟故事超人坐下来呢聊天到现在呢，唯一最忙碌的就是这一台机器。
因为我们两个分别可以休息，但是机器的这两轨声音呢不断的跳动着，也就是不断的把这个李曼曼老师的不管是他的婉转这个故事课或者是婉转写作课导读台湾这本书的内容呢，透过这个界面变成有含金量非常高的知识内容放到电脑里面去，过没多久做成内容分享给大家。也就是说这就是指北针一直希望透过声音，把声音呢透过这个声音本身的故事或知识呢转化成内容让大家转达给大家，同时也让大家能够找到人生很重要的方向。我这样转有很硬吗？不会不会，非常好非常好。我刚才脑袋一直在转怎么样把这个东西 对就是这蛮有趣的这种练习，大人而且其实很快就可以产出一篇短文，就是只是在修饰一下就好了。对, 对，而且它有点像是你在讲的过程当中，因为是景色描述，所以你的脑中就会开始出现你讲的景色，再来带你去特写镜头，你开始会聚焦它的那些景色，最后再融入一些情感，让这些文字，让这些画面开始有了温度。对啊，超棒的。刚刚曼曼老师那一段我超喜欢的，因为他把这个录音间就是原本大家以为是就是比较冰冷，比较好像是要一个工作场合，它变成一个很有温度的地方。然后我又把我们的声音的内容啊，然后把它转化有画面，其实有画面很重要，因为大家才能够想象，变成是有画面的一些让大家可以想象，然后 你就会觉得说哎，哪一天我就要想来听听看这一集节目含金量有多高。好，今天非常开心能够跟曼曼老师做这样子，因为我很喜欢完整的对谈，通常我都跟来宾说啊，我们就录个三四十分钟，没有，你看都是一个小时，那就代表说这一段的内容有相当完整的知识给大家，也把这本书好的探讨出来跟大家分享。那这个故事超人在这边呢，先这本书上架了，这个呼应大家，呼吁大家就是说这个大家能够赶快去买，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我通常 呼吁大家图书馆没有，赶快写那个建议单，让图书馆去买这本书，因为你可以加惠到有些人他不太有这个资金提供他常常买书的那些人，他也看得到。那你有钱这个爱大也经常借江老师的，我也要借江老师的，这千金能买三本书啊，真的千金难买早知道，但千金也可以买三本书，所以买三本婉转写作课导读台湾，一本自己读，一本给小孩读，一本给邻家的小孩读，有没有？大家一起读。对对对，就欢迎大家。好，今天非常谢谢曼曼老师，那也期待你的书能够帮助到很多人，然后也能够畅销大卖。谢谢瑞仁哥，也谢谢各位观众朋友。好，这一集我们就到这里咯。东南西北指方向，找故事真人生，指北针与你一起美好你我人生，我们下一集见，拜拜。拜拜。你的举手之劳可能是他人的无能为力，指北针节目欢迎听友留言及赞助，我们会提拨部分赞助金额捐助视障相关单位，让看不见但可以听见。你可以在赞助页面留言，我们也会帮您在节目上播出，相关连结请参考节目资讯页第一行哦。